如果你在一局游戏同时获得了这3样装备，那么恭喜你，解锁了本局游戏的隐藏玩法，2把无声刺杀神器。接下来只需拿下一个高点，就能开启无敌抽把爽局。他妈上马去呢！刚好这把船坞和废墟都在圈内，虽然废墟更靠近圈中心，但容错率太低，鲨鱼还是决定前往船坞高点。可让鲨鱼没想到的是，光子居然又在关键时刻搞背刺，本应轻松落地，却被 bug 狠狠的恶心了一波。好在周围没人注意，卡了接近5秒钟降落伞才消失，更没有穿模飞下去。鲨鱼赶忙翻进去躲好，才刚就位，鲨鱼就看到左边防区屋顶有人正在架枪，鲨鱼3倍复合弓一发入魂，精准锁定。即使敌人反应过来，也难逃一死。随即一发补下人头，敌人队友支援救人，结果自己也搭上一条命。躲在车后可能还有救，这时候还往外爬，这不是嫌命长吗？拿下淘汰，赶忙抬头观察头顶，没想到对面为了空投，居然直接浪费了一个呼救器，空投还刚好落在船坞附近，这不是给鲨鱼送人头吗？空投还没落地，敌人试图寻找掩体，可面对鲨鱼的双攻组合，一切都是徒劳。还不等鲨鱼继续输出补人，身后高塔的敌人就发现了鲨鱼。好在对面枪法一般没有爆头，让鲨鱼还能抢救一下，赶忙爬到柱子后面补给状态。本想用复合弓补下伤害，没想关键时刻另一队追着空投过来。人头被抢也没办法，但敌人停下来交火，倒是给了鲨鱼劝架的机会。对付烟里的敌人，肯定还是爆炸猎弓更好用。可一想到后面高塔有人架，鲨鱼就不敢起身太久，但趴着箭又射不出去。听到废墟高点有人响枪，鲨鱼当即切换复合弓射击。敌人跳崖保命，结果还是被命中。随即趴下观察身后敌人的动向，确定对面暂时没管自己，鲨鱼才继续起身输出。吉利服试图干拉救人，结果也被鲨鱼一发超远旅热弹拿下灭队。无声无息的爆炸。不得不说，上帝视野配上3倍镜的复合弓，简直是无敌般的存在。而光子想到之前的跳伞办，决定再给鲨鱼奖励一个天命圈。我操，终极天命！我操！高兴的鲨鱼直接犯小情附体。靠！在鲨鱼上帝视野的帮助下，队友也是轻松拿下甲车库。可以小药库啊，小药库没拿。看到高价的敌人下来，队友输出，结果惨遭反打。哎，下来了，打呀！锯他！ OK。对。鲨鱼当即起身帮忙架枪。别下去不，给他丢。另一个小子还在防区瞎逛，只是停下捡个物资的功夫，就被鲨鱼超远旅热弹轻松拿下。给他丢快雷卷。Nice。虽然现在还在安全区，但下个圈大概率就要刷走了。下波有去下波。趁着还有时间，鲨鱼到处寻找目标，开始恶心人。敌人下水才逃过一劫，毒圈即将刷新，鲨鱼必须下去跑毒了。这时候可不能手抖，不然就是落地成盒了。鲨鱼一边打药一边走。听到大仓里面有动静，鲨鱼放缓脚步，打满状态直接发起猛攻。对面还在观察甲车库，根本没想到身后还有老八。还不等鲨鱼补人，敌人队友就支援过来了。虽然自己没打过，但对面因为来不及打药也被毒死。哎，能救我一下吗？我脸上都没了。别急。鲨鱼作为队里唯一的大腿，队友冒死前来相救，又要恢复血量，又要打满信号值，导致毒圈刷新，鲨鱼才开始进圈。高塔的敌人看到烟雾，直接开始火力压制。只有作为受害者的时候，才知道爆炸猎弓到底有多恶心。完了，高炸肯定上人了。等到敌人停火，鲨鱼立马起身干拉，但甲车库的敌人早已等候多时。队友实力确实差点意思，不然这把吃鸡希望很大。这个高价给我的话，我都不知道爽成啥样了。最先掉点的高价。好在爵士晋级赛还是成功拿下。